淡的涩涩的甜甜的轻轻的小小暖暖扭扭慢慢来自 postcard 寄满了心疼的霹雳哈。我是阿妹徐世慧，那阿妹的由来是我妈妈给我的昵称，那到现在住在花莲已经超过30年，在玩音乐算是很早了，小时候就开始在合唱团里面跟着大伙一起唱歌，后来到花莲之后就这么的有缘分跟一位做乐器行的老板结婚，之后就整天都腻在音乐里面，那很开心的这几年下来的一些音乐的发展，今年可以拿到入围金曲奖最佳客语歌手，如果要对阿妹来给做一个注解的话，真的音乐就是我的生活。我们讲我不懂你的语言，可是我会听你的歌，我可能不懂英文，可是我会听英文歌，我不懂韩文，但是我会喜欢韩国团体，就是在这上头我们想要去建立这样的一个，我觉得去建立这样的一个平台会有一个很好的大家可以看得到的一个焦点，所以我会希望客家音乐往这个地方去发展。我们如何在这上头打破这些尘封的一些给别人的想法，给别人的概念，我们客家好像就只有应景，客家好像就只有山歌这件事情，甚至再讲的更多一点，就是可能我好像就是拿锄头戴笠帽，我觉得这样太沉闷。客家其实很多活泼的地方，有很多可以去挖掘的地方，然后也有很多很美丽的地方。我觉得台湾很适合做世界客家音乐基地的一个地方。我在这里已经发展得这么的好，我已经有这样的一个品质了，那我如何让这些事情能够散发出去？那我需要一个基地一样，然后培训也好或什么都在台湾，然后慢慢的去推广出去，让大家知道我们台湾的客家音乐是多么的棒。太田洋云通常田一刚，我让秋荒闯。我自己的名字叶志松老师，从事教育工作呢40多年，有点退休。为了要推广这个客语，推广母语，所以呢，我的文学作品，尤其是客家文学，它是我的多元的。透过作曲家写歌，美术家用书法来写我的诗，就是画家将我的诗做漫画，将插图，我就是把我的人生的，我的想出来的每一个文字、每一句话、每一句诗，都当作是一块钱。那么一块钱一块钱的累积起来，要存在我的存折里边。我的存折就是一本一本的书。那我们叶老师没有什么钱，我没有办法用金钱。实质所谓的金钱啊，来支援社会，我只有这么一点点的一个累积，知识的累积、诗的累积、感情的累积、爱的滚滚的累积，在文字里边。那么这个东西累积起来，就是我的一本存折，献给我可爱的故乡，献给我所有的我身边的我们的乡亲与朋友，来给他们的人间的温暖留下。更多更多美好的一种回忆。客家话的历史有1000多年，我们把祖先的语言文化的特点传到了现在，如果我们把这个语言丢掉了，把这个文化各种的习俗宗教的祭祀都丢掉的话呢，人家外国人问 Who are you? 你是谁？
你说我是客家人，可是你都不拜拜啊，你都不讲客家话，你让人家怎么相信你是客家人呢？而客家话呢，客家话基本上呢有四海太平安五种，四烟海料太普牛品烧安四海大平安，还有哦永定丰顺河婆东埔宜兰法典台东东埔的客家话同时埔无用用哦。在那边无用用呢，第一个我们会说四海强的客家话，四海强就是说四烟海料融合强哈，它是融合在一起的混合语，就是有两种强调特色都有。四海强哈，我要去解路，没有你安样讲，我要去解路。听一个呢，卷舌音啊，先做开篇的卷舌音动清楚，我两篇摸清楚。可比讲，我想种，先做开篇讲，我两篇呢。爱想种、哦、不卷舌的。我们花莲县四大族群，结果现在呢，外省人慢慢的消失，然后客家人也慢慢的减少，可是还有八个客语重点区还是在推广客家话。我研究客家话已经30年了，我老实说乐在其中，乐在其中。凤林是一个客家小镇，那客家人的祖训呢，是做一等人，忠诚孝子，做两件事，读书耕田。客家人聚集在这里，不忘记这个老祖宗的教训。我身为凤林客家子弟，所以对凤林客家精神啊，客家文化传承，当然很注意。所以我在2014年的时候写了一本叫做《客家凤林小镇》。那这本书里面前半部啊，大概是写凤林的历史地理的，后半部是写客家的文化，里面把客家的风俗啊、客家的饮食啊、客家的信仰啊写在书上，希望它在凤林能够传承下去。凤林校长孟工长哦，跟我有很深的渊源的，因为当时那一栋房子是日式房子，地方文化馆正在兴起的时候，我们凤林人希望说建一个地方文化馆。那校长孟工长主要的目的啊，是希望透过我们校长孟工长来参访的人，了解人是靠教育翻身的。那我自己年事已高了，一命不长，所以能够做的事情大概也不多了。可是我们想说，一个读书人总有一个使命，传承文化是我的责任这样。所以我现在还是想继续再写一本日治时代的花莲历史这样。